佳儿你小心。哎，还可以这样子，还可以这样子。好，算吗？算。哥太聪明了，太强了，牛。好，下面重新定一下规则啊，不能利用那个啊，墙也不行，好。好，来，龙哥，我们下一组了啊，下一组，龙哥，有点太投入了，哥。来，3、2、1，开始。加油！哎，小九成功了吗？哎，小九成功了吗？哎，小九成功了吗？小九成功了，他也太快了吧！成功了。小九儿，哇，怎么弄的？好厉害啊！真的吗？对。哎，两位，回来啊！回来啊！我们结束了。何老师，结束了。哎呀，结束了。惜败。这回来。结束了。这个真的自己没有成功，很懊恼，你知道吗？很难受。对，来，佳儿，你要决赛。哎，佳儿你倒放。来了，这个啊赢了就一点就不知道怎么向家人交代，写进履历里，不知道怎么对家人交代。赢了，妈，我赢了冠军什么？彩虹天大赛冠军。来，我们先站好。我的靠！3、2、1，开始。酒神，你真神！哎，这以后就是你的才艺。带走。你冠名了这个环节。哇，厉害！哎，以后上任何节目啊，唱跳还有。哦，那就你们决定谁去帮厨，好不好？谁去帮厨？你想决定？你想去吗？你自己想。我觉得我去吧，好不好？两个人。一组。那就汪苏泷和赵露思组合，两位老师，哥哥姐姐。哇，好香！好香！哎哇，来，他们来帮忙了。哇，好香啊！好香啊！哎，这个怎么会这么松？因为我太瘦了，何老师。哎，对。自己说就这样吧。啊，我能帮些什么？好嘞，咱们剥荔枝吧。好嘞，这个活好，全部剥。全部剥一半吧。好。要用荔枝做菜是吗？荔枝肉我们做一个。哦，荔枝肉。我帮你。没事，我来了。那我帮你做点什么？帮我把这个锅放在下面就行。啊，你给我这个活儿，怪难的。你爱吃杨梅吗，露丝？我特别爱吃杨梅。杨梅，但是季节性有点短，就10天的事儿吧。对。你帮我把杨梅拿出来一下吧。好。完全看到了。哦，这就是杨梅。对。天哪！
玩这个吧，我想玩这个。我帮你吗？你会把这切成小方丁吗？会切。来，小心啊！哎，很棒切的，大小均匀，可以，够了。这些不用了吗？这些放冰箱吧，或者一会儿咱们给我尝一口上火锅。上火锅，我这个可以涮进去。你平时在家会做饭吗？做饭你都做什么？简单的还是先找烹煮的都做？都做，那很厉害啊！露丝，你可以帮我把这些都摆上去。摆到上面是吗？对，摆在上面，有什么要求吗？就美观。美观好。这道菜这名字叫盎然，就春意盎然，像春天一样。哦，是哎。是吧？夏天了，这个季节暑清凉。克隆，你帮我把那个什么，把那个生菜，洗了剥开，洗干净了，你就随便手撕成各种形状就行。好，是这样打吧？我们要这样。那不应该用一个机器吗？用手打它上劲儿，会更有人的味道，有 Jackson 的味道。人味儿。苏龙哥，你知道这快是一个很重要的日子。什么日子？在上海，8月8号。828，828。哦，828。再一次。苏龙哥，哎。情绪。苏龙哥，哎，8月28号。8月28号那天，上海是我很喜欢的一个歌手的演唱会。我还喜欢另外一位。哦。他叫 Jackson， 对，歌迷都在期待他的新的作品。可以了，谢谢苏龙。不要费了。好饿呀！我给你煎个蛋，你给我煎个蛋吗？煎个蛋，我煎蛋。我给你看。可以啊，你还放葱了呢。对。哇，可以啊，龙龙。你离我远一点啊。颠锅。没有，我不看你。哇！帅到了！棒！他做的很好哎，很空气。YYDS。佳儿，你帮我尝一口这汤的咸淡。里面有咸蛋啊？没有咸淡，是尝尝咸淡，是咸还是淡？不是咸淡，小心烫。是浓还是不浓？对，尝一下。适合夏天吃的。清汤很舒服的，但是我觉得应该再咸一点。我们要做一个 pancake， 用这个又打萝卜，切丝。就是这边弄一个小的，你这样方便不会动。然后接着就切片。然后就没错。你应该这样，你这样容易切到手。这样吗？哎，对。哇，好看啊！做个小凉菜。哇，你自己弄啊？这个是这哥的边角料，我给他做个凉菜。你挺会弄哎。那肯定的呀。广东菜你有没有发现，就是他们会有最后泼一个油，我不知道有没有注意到 ？Yeah， 就 steam fish， 对，泼一个油，我们来泼那个油，把这个油烧热，就是 like two tablespoons of ginger, 1 tablespoon of garlic, and 1 tablespoon. 一个 spoon， yeah, 1 tablespoon 就放进去了，放在这个。yeah。哎，这里吗？对，这里一点点。为什么要味精？提鲜。这个可以直接拿起来，哇，泼上去，它就会炸开。我来了，走，用力泼，用力泼。我来了。
啊，那就变成不用在这里炒了，对对对，就不会焦。没错。哎，佩服，真心佩服，真的。